我买了两匹马，一匹用来驮行李，另一匹就成了我的座驾。我要进入哈萨克斯坦雪山，寻找传说中的雪山猎鹰人。早上7点我就出发了，此时的太阳还没有完全升起。起初我是边走边欣赏风景，骑行的速度很慢。但越靠近雪山，气温越低，风也越大。我必须加快速度，在天黑前找到猎鹰人的家。我们加个速啊！中午12点，我终于进入了雪山范围。前方的山地已经被大雪层层覆盖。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停这儿吧。哎呦我去，太冷了，这个地方的风很大，那个风吹在脸上就跟那个刀片嘎了似的。不过新的问题又出现了，雪山里不缺乏顶级肉食动物，我不仅要边骑马边拍摄，同时还要提高警惕，保护我和马的安全。而且雪山里没有草，我的马只能吃雪果腹，我不能再耽误时间了。面刚出锅就凉了，你说得多冷。出发。我骑着一匹马，还要牵着一匹马，同时还要拿手机拍摄，胸前还顶着一把 QQ， 再加上雪山里的气温低，风又特别大，我实在没有办法拍摄了，下面的路程只能直接跳过。晚上7点50分，我终于找到了一户猎鹰人家庭。我表达来意，并且送出礼物。妈妈。下一集我将为你详细介绍关于猎鹰人的真实生活。